收服白龙马。唐僧骑着白马，跟着孙悟空一路西去。走了几天，又累又渴，正巧碰到一条大河，就高高兴兴地拉着白马在河边喝水。正喝着，一条小白龙突然从河底窜了出来，发现唐僧等人，兴奋得不得了。哈哈，有吃的了！说着就扑了过去，幸好孙悟空眼疾手快，一把拉开了唐僧，这才保住了性命。可是那匹白马却被饿极了的小白龙一口吞进了肚子里。小白龙吃饱了以后，还心满意足地舔了舔嘴巴，又潜回水中去了，只留下唐僧等人站在河边干瞪眼。离西天的路程还长着呢，没了白马以后还怎么走啊？唐僧犯愁，孙悟空也吞不下这口气，急得抓耳挠腮，还站在水岸边大声嚷嚷着：该死的妖怪，还我白马，还我白马！那条白龙听见有人叫骂，也不由火冒三丈，腾的一下子又从水底窜了出来。哪来的野猴子，敢骂你龙爷爷？孙悟空见他出来了，抡起金箍棒就打了过去。小白龙也不甘示弱，张牙舞爪的就抓了过来。可是他哪是孙悟空的对手啊，几个回合下来就精疲力尽了，于是赶紧潜到水底躲了起来，任凭孙悟空怎么叫骂就是不出来。这一下孙悟空也无可奈何了。正在着急的时候，土地神出现了，还帮孙悟空出了个主意。听说观音菩萨是这只白龙的救命恩人，要是把他请来，自然就有办法了。孙悟空一听，觉得这个主意不错，赶忙一个跟头翻到南海去了。不一会儿就请来了观音菩萨。观音菩萨微笑着对孙悟空说：你去河边叫一声敖润龙王、玉龙三太子，你出来，南海菩萨在此，他就会出来的。于是孙悟空就按照菩萨的话做，连喊了两遍，那条小白龙果然很快跳了出来，到了岸上还变成人的样子，对菩萨恭恭敬敬地磕头呢。菩萨指着唐僧等人对小白龙说：小白龙，你吃了白马，害唐僧没有坐骑，那你就变成一匹白马，陪伴唐僧去西天取经吧。小白龙听了观音菩萨的话，二话不说，立刻浮身在地，变成了一匹又高又壮的白马来，比唐僧原来的那匹要精神得多呢。唐僧见了，高兴得不得了，于是就骑着这匹白龙马继续赶路了。